熄火了，我叫你疼来，大哥抽烟，抽根烟。哎，大哥，味道好不好？不错呢，啪啪，啪啪。香烟都不要了，再抽一口。再来一个。打不过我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追不上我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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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就是今天和我相亲的对象？对呀。你家猫爬架有几层高？有几张猫抓板？有几个猫窝？猫粮是国产的还是进口的？结了婚，小鱼缸谁来保管？如果我和你主人同时掉马桶里，你先救谁 ？KO。哈给大香肠给你吃，吃啊，咬啊，咬大点儿，咬啊，咬，哎，吃了吧？厉害不厉害？吃，怎么给我吐了？石耳朵，你看看我这3颗药，还有2个，快，别的给我抢来了，快点，别的给我抢来了。你看看你啊，一天天的就知道破坏玩具，咬坏几个了？你自己说，咬坏几个了？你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的啊？不让爸爸说他呀？那好了，爸不说了啊，爸爸不说他了。好了。你传说中的山神，弱毛的凤凰不足鸡，就算你是神兽，你的法力和营养之力。气味，熟悉的味道。怎么了？我的名字是你。出去玩儿，外面下大雨了，你不管，外面下大雨怎么出去玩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下大雨你感不会感冒，你万一感冒怎么办？还不会，你别犟嘴了行不行？前2天你不刚感冒吗？就要出去是不是？好，哎，我真是服了你了，我出去，都拿遛狗绳啊！你自己牵你自己行不行？你自己牵。蒙圈了，我去！好，走。这个就是老是好的，就是因为把它放那之后它不动，全都剃光了。我基本上来养的还都比之前，养毛海鹰。养毛这个样子。阿根廷居然输了，怎么会这样？那空门都不进球，这是几个意思啊？现在的世界杯是改综艺了吗？搞得这么出其不意呢？这让动物怎么预测啊？要不以后改用扔鞋来预测吧？哎，美酱，你也伸个左右手，咱们预测一下啊？啥？我怎么伸啊？哎呀，我这胳膊我都动不了，重新。啊，我错了。切，
那你说巴西和哥斯达黎加谁会赢啊？啊？巴西呀，这个没有悬念的。你到底懂不懂球啊？那万一又爆冷门了呢？这次不能，这回要是再爆冷门，我3条腿绕着2环跑一圈。哼！拜拜拜拜拜拜，哎。没事儿，剃了毛过几天就长出来了，你别这样子好不好呀？这个毛剃了又不是不长，你理理我啊，你搭理搭理我好不好？你搭理搭理我，你搭理搭理我好不好？看我这造型像啥？我自己觉得挺漂亮的，你们觉得不漂亮是吗？哼，小样的吧，漂亮不？我觉得挺漂亮，你们还觉得不漂亮？你不是能耐吗？你不是能飞檐走壁、上房揭瓦吗？嗯，不是五行大山都压不住你吗？那笼子就关不住你了，是不是？来，咱俩今儿互相伤害，去拆家去，快点，走，拆去吧。你今儿拆了一丁点，我就奖励你一根骨头，行不行？小苹果，唱下一句，下一句，下一句。怎么爱你都不嫌多，真棒！好难过，搞错了，再来。好难过，这不是我要。OK，ready。小黑怎么喜欢小白？快演示一个！快，怎么喜欢小白？快，演示好了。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怀抱。老婆，救救我！咱妈要揍我！你用秘密啊对付她。好的。卡卡，今天谁也救不了你啊！那去给我把棍子拿来。告诉你，今天你怎么把这个凳子给我整折的？你看我今天怎么给你抡你？坐。对，我手给我。对，来那只，对。轻轻贴近你的耳朵，才能嘿呦，情话永远不嫌太多，对你说，打开你。骑上我的摩托车出去溜达一圈，就为了早起出生的太阳，就为了尘封拂面的那种感觉。我的爱车发出轰鸣，叫醒了还在睡觉的城市街道，轮胎抚摸着一道道斑马线，要唤起人的。大家干啥呀？锁我喉是吧？掐我脖，臭不要脸！你松开我！哎，我松开你行，但是你别动，我不动，不可能，一动不动是王八。世界是个大圈圈，手牵着手转一圈，寻找传说找满快。你俩谁又把垃圾给我咬了？谁咬的？大飞咬的。他怎么把垃圾桶给我弄倒了？垃圾桶他怎么？哎，用手他弄的。他有那么聪明吗？是不是你咬的手机啊？
辉仔握个手，辉仔握个手，辉仔握个手，这么简单你都不会是吧？你给我站起来转一圈，站起来，站起来转一圈，辉仔你给我站起来，站起来转一圈，站起来给我转一圈，啊，辉仔，这你也不。